刚开始学 AI 的时候，我跟很多人一样，看到什么教程都觉得有用，疯狂点收藏，装了一大堆工具，结果不出2周都全部吃灰了。后来才明白，我压根没想清楚到底为什么要学这玩意儿。后来经过反思，得出结论：任何技术想要学得好，必须靠真实的需求去推动。肯定有小伙伴会想，我学 AI 不就是为了搞钱吗？说实话，我最开始也是这么想的，但栽过跟头后，我才悟明白，搞钱从来不是需求，而是你解决了具体的痛点后顺带产生的结果。说白了，需求就是具体的痛，比如我经常需要拆解优秀同行的视频，纯手动扒文稿效率极低，这就是痛点。所以我就专门去研究怎么用 AI 把这个事自动化。工具搞出来以后，我不光自己效率大幅提升，还发现了一些商机，并正在围绕它开发产品。所以别死盯着钱，去盯那些让你觉得痛的地方，顺着痛点去找 AI 寻求解决方案。该怎么学，这套路径一下就通透了。但顺着痛点把工具搞出来之后，我又发现了另一个扎心的事实。一开始我觉得既然有了这么牛的工具，那岂不是分分钟脱胎换骨，啥都能干了？后来实操多了，我才真真切切的意识到，即使在 AI 时代，我们自己原本的能力才是那块最核心的地基，而 AI 仅仅是个放大器。就拿拆解视频这个事儿来说，如果我本身就知道什么样的文稿是好文稿，知道怎么去分析它的逻辑，那 AI 在我手里就是如虎添翼，效率直接拉满。但如果我连最基础的内容网感都没有，那再牛的抓取工具，在我手里也就是一堆废铁。想指望工具就凭空塞给你一个根本不具备的能力，这事儿还真的行不通。那到底怎么做才能又学会工具又提升能力呢？以前咱们上学的时候都习惯了先学理论再实践，对吧？我干脆换个思路，那就是绕过理论直接实践。反正我已经明确了自动抓取视频文稿这个需求，那就直接开干。要是连需求都不知道该怎么描述，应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，先去找豆包或者 DeepSeek， 就把他们当成一个24小时在线的导师，直接问我想做个视频文稿提取工具，但我不知道怎么向 AI 提需求，帮帮我。就这样跟他来回聊，聊着聊着你的思路就彻底清晰了。然后你把梳理好的需求扔给 Agent， 看着他一步步的把程序跑出来，遇到 bug 就让他自己修。说句实在话，当我亲手搞出来的这个小玩意儿真的能用了，看着他帮你把原来2-3个小时的苦力活在几分钟之内搞定，那种效率狂飙带来的爽感比你看1万遍的理论教程都管用。这才是支撑咱们一直学下去的真正动力。当然在这个自己动手的过程中，咱们绝对会遇到卡壳的时候，比如 Agent 跑着跑着突然报错了，或者他提示把文件放到根目录，打开命令行执行某段代码。新手朋友可能当场蒙圈，什么是根目录，命令行又是个啥玩意儿？但我想告诉大家，这恰恰就是补基础的最佳时机。千万别因为遇到几个不懂的名词就吓得立马放弃。比如不懂文件路径，可以直接把报错截图甩给 AI， 不知道怎么调出命令行，还是继续问 AI， 让他一步步教你怎么操作。这种带着手头具体的卡点去现学现卖，效率绝对比漫无目的的去啃那些枯燥的理论要快得多得多。当然前面一直说要自己动手，但是绝不等于头铁死磕。很多时候我们在实操里遇到死胡同，真不是因为技术不行，纯粹就是吃了信息差的亏。还是拿那个文稿工具来说，有几个功能点 AI 给的代码怎么跑都报错，我要是硬憋，心态早就崩了。后来跑去 GitHub 上面一搜，发现早就有一大堆现成的开源项目，直接拿来稍微改一下就能跑。所以说获取信息的能力非常关键。我现在每天都会花固定的时间去刷一刷开源项目和资讯，其实根本不一定非要从零开始干，把现成的方案整合成能解决自己问题的工具，效率才是最高的。另外我还发现个诀窍，每到搞懂一个新东西，我都会试着用大白话分享给身边的同行听，只要别人能听明白我到底在干嘛，那这套东西我才算彻底真正的消化了。最后我还想聊聊自己这几个月改变最大的一个心态。以前我特别爱看那种聊 AI 未来、算力革命，甚至是人类命运走向的宏大内容，每次看完都热血沸腾，感觉自己马上就要见证时代的巨变了。可等我一摸键盘才发现，我连个最基础的代码报错都看不懂。后来我才渐渐明白，不能被宏大的叙事给带偏了，这种内容看多了真的特别容易让人眼高手低。作为一个普通人，就算知道核聚变很重要，我也不可能跑过去搭个反应堆。想通了这一点，我反而不焦虑了，坦然承认自己的普通其实才是真正变强的开始。放低姿态，踏踏实实专注去解决手头那些具体的痛点，每天进步一丢丢，这就完全足够了。